这个女孩深夜独自回家，却不曾想早已被人盯上。她似乎有所察觉，回头时街上却空无一人，路灯开始频繁闪烁着。女孩意识到情况不对，转身撒腿就跑，路灯应声熄灭，下水道却传出声响，里面传来阵阵铁链声，随后女孩发出一声惨叫，被拖进了下水道里。第二天父亲来到警局报了警，奈何连续发生了多起失踪案，警察也是手忙脚乱的，无奈之下父亲只能开启出租，给每位客人发传单，只为找到女儿的线索。可他却不知道，就在他分发传单的时候，竟然与凶手擦肩而过。男人来到一栋荒废的楼里，将刚刚的传单贴在了墙上，整面墙上贴满了寻人启事，竟都是惨遭他毒手的人。男人回到下水道内，原本肮脏狭小的下水道竟然别有洞天，前面失踪的女孩就被关在这里。他假惺惺的给女孩过着生日，却缓缓道出自己的故事。原来男人也是个可怜之人，在他小时候，父亲一把火烧死了自己和母亲，而他被母亲送进下水道才躲过一劫，从此便住在下水道里，打造成只属于他一个人的地下王国。童年的悲惨遭遇使他性格开始扭曲，他在街上布满监控，专门挑落单的少男少女下手。这天晚上，男人又找到一个落单的女人，拽起女人往回拖的时候，街道拐角处却响起了电话铃声，是外出给大美送伞的小美。短暂呆滞过后，小美转身就跑。男人将女人丢进下水道后，开始了他的狩猎游戏。他来到了天台，将小美的行踪尽收眼底。尽管小美已经东躲西藏，自以为甩掉了男人，拿起电话打给大美的时候，男人从背后冲了出来。大美这边眼睁睁看着手机信号被掐断，结合前几日报道的失踪案，很快意识到小美已经惨遭毒手，大美只能根据定位独自寻找。终于他来到废弃的楼里，鼓起勇气进去后，拨打了小美的手机。随着声音，大美来到下水道口，他清楚地意识到自己的妹妹就在下面，但同样凶手也在下面，他会如何抉择呢？这是我见过最变态的男人，不仅住在肮脏的下水道里，只要有人进入他的地盘，最后都会惨遭毒手，甚至在街上布满监控。如果深夜有落单的人，他就会关掉所有街灯，把人带回下水道里，让他们扮演他的家人，只因他有个悲惨的童年。小时候父亲一把火烧了家，自己则在下水道里躲过一劫，从此性格开始扭曲，既厌恶亲情又渴望亲情。短短几个月，受害者的寻人启事便贴满了整张墙。这个司机大叔的女儿前不久也失踪了，在警察朋友的帮助下看到的当天的监控，随后独自来到失踪的地方，看到地上的井盖，想起女儿突然失踪的画面，他决定下去一探究竟，却不曾想见到了令他永生难忘的画面，一个深坑里堆满了尸体。他强忍着恶心与不适，在里面寻找着，好在没有找到自己的女儿。另一边，大美随着手机铃声来到一个下水道井口，一阵抉择过后，她还是进去了下水道，却不曾想这一切都被男人看在眼里。正当她在摸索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一阵口哨声，情急之下她只好躲进了一个出水孔里。男人拖动着一个女人，却在她面前停了下来，原来只是男人在上厕所。躺在地上的女人此时发现了大美，正开口向她求救的时候，却被男人继续拖走了。大美赶紧离开了，不一会儿男人便杀了个回马枪，好在什么都没发现。随后小美趁着男人不注意偷偷跑了出来，在逃跑的路上遇到了大美，好不容易跑到了出口，大美在上面准备拉一把小美时，却被赶到的男人又拖了回去。大美崩溃地大喊着，又一次进入下水道救人，却不曾想这次被男人打晕带了回来。大美醒来后，趁着男人不注意拉着小美躲了起来。男人看到空无一人的房间后，开始了寻找，被姐妹俩推倒柜子压在底下，姐姐却被地上的男人抓住了腿，只能让小美一人独自先逃。随后大美挣开束缚也逃走了。这边小美用善良感动了被关着的小男孩，小男孩拉起小美就跑。回到房间后，却在监控中看到男人正慢慢靠近大美。危急情况下，小男孩打开了下水道的灯，男人被突如其来的强光晃晕了，大美趁机跑走，好不容易再次与小美会合，男人却再一次的赶了上来。就在男人准备下毒手的时候，突然愤怒的大叔从一旁冲了出来，和男人扭打在一起。原来是大叔找到了男人的房间，浴室里有个人被缠成粽子吊了起来，大叔颤颤巍巍的解开，发现是早已没了气息的女儿，一时悲从中来，在监控上看到了男人的踪影，愤怒的他才冲了出来和男人扭打在一起。这个男人喜欢玩扮家家，专门在深夜的时候绑架路上独自回家的人，而他性子又十分暴躁，不配的人他都痛下杀手，最终被他残害的人尸体堆满了一个深坑，这对姐妹也不幸落入男人手中。原本即将跑出去的时候，妹妹又被抓了回去，在姐姐再次救人的时候，两人一同被抓，好不容易逃了出来，男人此时又追了上来。就在男人准备下毒手的时候，一个来这里找女儿的大叔冲了出来，和男人扭打在了一起。大叔一枪打响男人，男人却跟没事一般，又跟大叔你一拳我一拳的互殴着。很显然，上了年纪的大叔自然不是他的对手，很快就被打倒在地。当然，面对杀害女儿的凶手，大叔到底还是心存善意，举起枪来，一枪两枪不打男人，却把油罐子打爆了，火焰朝着正在逃跑的姐妹袭来，危急情况下躲进了一旁的下水道，
画面一转，男人坐在那边疗伤，姐妹又被抓了回来。姐姐偷偷拿到了钥匙，正准备带着妹妹逃走时，男人出现在了姐姐身后，一凳子打晕了姐姐，随后向妹妹靠近。就在挥下铁棍的时候，姐姐出现保住妹妹，挨了一下。男人托起姐姐丢在了一边，正准备继续向妹妹下手时，姐姐意识到地板上的水是酒精后，掏出了偷来的打火机，一把火点燃了房间。男人瞬间被火焰包裹住，姐姐也因为伤势过重，缓缓地闭上了眼睛。这时大叔赶了过来，带着妹妹逃离了这里。很快警察便赶到现场，将他们都救了出去。本以为事情就此落幕了，可是不久后，下水道传来了熟悉的铁链声，一个头戴夜视仪的人缓缓出现在了漆黑的下水道中。影片就此结束。这是韩国拍摄于14年的电影《下水道》的题材新颖，故事内容紧凑，其中姐姐对妹妹的情感关怀描绘得十分细致，但是在逻辑的梳理上却略显不足。比如大叔明明有枪，不打死凶手却引爆下水道，凶手挨了一枪之后跟没事人一样；再比如凶手跟大叔撕扯一顿，又被爆炸给伤害到后，还能将姐妹两人抓了回来。这些逻辑都不符合正常人的行为特征，这也是电影饱受诟病的问题所在。但是总体来说，电影还是不错的电影，题材放在今日也依然适用。随着经济科技的发展，职场上也早已是女性半边天的情况了。随着单身独居的女性越来越多，安全问题就越应该引起重视，因为我们都不知道是否有隐藏着在黑暗的人在伺机蠢蠢欲动着。希望看过影片的女性都能引起重视，不要给意图不轨的人有了可乘之机。喜欢的点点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